我一直都说带灌蓝狮的表主10个有9个半是拥有外观审美强迫症的，但这只表主磕碰的到现在这个状态才拿来修复翻新，说明他的强迫症的程度还比较轻，实在是接受不了了，想做一个全面的外观修复翻新。那我们这一集就针对这种灌蓝狮精美的打磨工艺做一个全面的修复复原翻新。那我们这一集就做一个详细的视频手工细节展示，我们一起拭目以待。